然后我们现在要把这个线要穿到这个针里面。哎，这个针好小，平时就会就是用这么大的针是吗？嗯，对，因为有的做手工的东西要尽量的保护面料嘛，所以我们针用的会比较细一点点。不行了，我眼睛眼泪水要出来了，是不是要屏住呼吸？对，屏住呼吸。我没穿进去，一定是我没有屏住呼吸。老师，我有看到说您是用20000多针来缝制一件旗袍，而且有很多失传的那种技法，走针的方式，对，然后一些做图案样式的方式都失传了，但是您却遍寻了各个博物馆，各个老师傅去把它重新学回来。对，我们那个衣服做了2个多月。两个多月，那个需要团队多少人一起通力协作？他没有那么多人，只有2-3个人，不是说人多就好的，因为你要技法，就是你的技能水平是在一条线上面的，还要跟他要有默契才可以。你们是不是也会有这样的时候，就既要一个人潜心去钻研，然后也要团队通力协作的时候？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大家就是工作时间不一样嘛，然后没有办法一起训练，然后就要各自先学好，可能只有在台上彩排的时候大家才能合在一块儿。一个人学的话其实还是蛮孤单的，但是效率会很快，大家一起学的话可能有时候会聊天叽叽喳喳的，就效率会慢一点，但是大家很开心，氛围感很好。穿好了，穿好了。你们怎么穿进去的？不是，我屏住了5次呼吸，我也没穿进去。我觉得其实我是个手比较笨的人，然后我的眼神又不太好使，所以第一步就挺麻烦的，挺难做的，没有想象的简单。缝针的那一刻，我开始觉得好难哦。我觉得是希望更多的年轻人做一个传播者，然后在这个所有的传播者里面能吸取一些从业者，这是我其实内心一直想要说的。老师，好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反正9个了，代表我们的耐。我这也是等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所以是把这个团魂都刻在你们这个手工活里了。对。